中大奖了，兄弟们，看看能给什么。给的是个特别的枪械物资箱，从这个物资箱里面开出的都是有磁条的武器，看看我的运气如何，出了一个带贝斯专家磁条的法马斯，已经很知足了，因为这是我花了30分钟，一共凑够了抽3次的机会抽出来的，前2次分别给的是光死器和路由器，第3次就爆金了，是运气还是不错的，而且我帮各位测试过了，这个 PS3 宝箱是必刷彩蛋的，虽然它在地图内是随机刷新的，但是全图刷新的数量非常多，玩实验基地图都不用进基地内，在4周的防区里随便搜都能轻松找到 PS3 宝箱，并且我发现这个 PS 宝箱爆率还是有点高的，我这半小时内开的箱子，开出了钻石、未鉴定的古董，还有各种红色的变卖物。如果你们想刷彩蛋的话，也可以按照我这个方法，一天轻松就能刷满8次。